或者叫做法性三宝，那就是在佛龛的那些啊泥塑木雕画像，这些像，这个都是叫做色相。这种色相你把它摆在那里供奉它，然后呢你这一天到晚有了问题烦恼也跪这里去求他，做错了也跪这里去忏悔，你面对这一种色身之下去求他，可以说你所有的行为都是邪道，不是正道。这三句话要这么去看，你不能照文字解释。所以说我若以色见我，因为供在那个地方也好，即使释迦牟尼佛那个本人在也好，那他那个表象是一个色身之相，你用这种像哦，他法相庄严，他就是如来，那你就把他当成一个依赖者，应声音去求他。我们常常有很多点着香，哎佛啊怎么样呢，就求就喊，这种行为都是不正当的。所以不正当的那是邪，所以邪道就是不正当的道路。因为什么？后面肯定一句话，不能见如门，你这样没有办法真正你自己那个我可以显现如来。为什么显现如来？不是你显现的跟释迦牟尼佛那个如来，而是说释迦牟尼佛的成为佛或者成为如来是经过修养而成就的，那不是从表面可以看得见的。所以不能见如来是如来那个成就的修养的内涵，不是说看不到那个表象的如来，是看不到他们修养的成就的那个如来。所以我们常常啊，我提醒都是说不要一味的依赖佛也好菩萨也好，甚至于所谓的出家的三显三宝像的三宝也好，不要一味的去依赖，而是你要去学习他的成就。他的成就就是修养，他修养是什么？很简单，以释迦牟尼佛而言，就是他表现出来的道理方法，表现出来的智慧修养。那你对所谓的人天师范出家人也应该是用这个样，你只是去求他而不去学习不去修养，那你永远见不到如来的果证，你只看到了如来的色相，是这种意思。我们现在再看下面，须菩提，你若作是念如来，不以具足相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须菩提，若作是念如来，不以具足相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须菩提，你若作是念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者，说居法断念，莫作是念，何以故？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者，于法不说断念相。这个断念相是讲什么？也怕你啊对这个什么具足色身具足相啊把它当成一种否定。因为成就无上正等正觉并不是依于这个具足相而成就的。前面不是讲了吗？转轮圣王也可以啊，那佛的转轮圣王也就是佛咯，也就是啊如来吗？所以这个讲成就无上正等正觉还是在乎什么？在乎是要发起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。是发起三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以法，要了解说居法断灭，
不可以用这种方式去看。居法断灭，法是不能断灭的，也就是说物质是会断灭的，因为物质它是成住坏而空，它是断灭的。那么于法而言呢，是生住异灭，所以这个里面的灭呢是暂时的消失，它不是一个断灭了。所以有的时候我们看见世俗的人讲人死如灯灭，其实人死了说如灯灭就是等于断灭，人死还有业的存在呢，还要随业再去投胎转世。所以以法来讲不能谈断灭，法没有断灭的。可是如果想到另外一点，可能大家很值得思考哦，讲正法下法末法吗？末法到了最后佛法也没有了，佛三宝也没有了，连一个佛字都不知道呢，那不是断灭了吗？还是没有断灭。如果有断灭，就不可能有龙华三会，有弥勒菩萨再来到这个娑婆世界，再继续表现佛法，所以它还不是断灭。因为我们通常谈下法、正法、末法，不是真正三个分段的时期。经典上也有说，正法时期也有下法、末法。相法时期也有正法末法，其实末法时期也有正法相法。正法怎么说呢？正法时期释迦牟尼佛在，我们讲正法时期是是住时，一直到达入灭五百年。佛陀在世的时候同样有相法，为什么？打着释迦牟尼佛旗号行外道的很多。那还有呢，释迦牟尼佛在世的时候同样很多地方听不到佛陀的法，甚至于听到了佛陀的法他不愿意去做，还是跟世俗人一样，也是末法。那我们看到相法，释迦牟尼佛入灭了以后，我们现在能看到的是什么？都是那些泥塑、木雕、纸画这些形象。那这个啊，所谓的相法是什么？我们的大藏经的释迦牟尼佛的雕像，我们的大藏经，释迦牟尼佛的雕像就是佛宝，大藏经就是法宝，现出家相的就是圣宝。相法时期是以这个表象来看，这中间为什么也有正法末法？很简单，就在乎这些所谓人天师范究竟对佛陀的道理方法吸收多少，消化多少，要多少修养。所介绍的，如果说没有违背释迦牟尼佛的说法，那就是正法。如果我们说领导大家诵经礼忏做法会，我告诉各位就是相法。那什么是末法？很简单，处在这一个打着佛教旗号到处我们看招摇闯骗的很多，当然完全不信他的人那还是更多，至少其他的宗教就不信，那都是末法现象。那为什么末法时期也有正法相法？我们现在是处在末法时期，在经典上记载正法五百年，相法有几种说法，经典上有五百年的说法，没有1500年的说法。其实以般若部里面说的呢，正法五百年，相法五百年，末法并没有一个肯定的数字，因为什么？时代环境变化，
再去看。为什么末法时期也有？同样，末法时期虽然处在这个时期，我们还是有机会听到正法。可是我们也很都还是所接触的还是相法，好像是。那为什么还是要末法？那真的这个就不需要解释，几乎啊，张开眼睛竖起耳朵到处都有。所以一句话不能说断灭，就是以啊正法、相法、末法来看。再说以法的啊这一种佛法的这种啊，它本身流传啊以及延续的这种情况来看，它还是一种循环性。所以我们常说佛法是圆的，它不是一条横线或者一条直线，圆的它就是一个循环的，横线直线就是有头有有开始有结束，有开始有结束就是断灭。所以我们佛法里面常讲人无始以来，为什么谈无始以来？它不一定哪一个时候开始。所以我们常说哎呀我孽障太重，那你是哪一世的业障现在画出来呢？因为在我们的第八十年的往来人世里面的业，它是没有排列顺序的啊，它要相应于外面的缘又化它，也就是外面的缘成为又因，你的业的种子才会显现。它是好的是坏的，甚至不是业它是道，都看外缘的那种又因是什么。所以我们佛法是谈缘，不是谈横线竖线。所以于法而言呢，我们千万不要说，尤其现在很多说啊，你这么做你就能得到什么，那就是谈因果，只有一因一果。因果我一直啊提出来说，一因一果是因果力的基础，有一因多果，有多因一果，还有多因多果，也有一因多果的，还有呢，这个啊，一个果结果很多的因形成的，所以因果律不是谈一因一果，不能用这种方式，这么说就是断灭，因为因果话。它本身还是一种循环性，比如说因中有果，果中有因，这就关系到以一因一果为基础，它以法来说，它不是一个单一的。如果说是个单一的，那于法就是断灭了，不可以用断灭的方式。所以我们常说，哎呀，我这么倒霉，前世我大概做了什么坏事。那你这么好，你就知道把我前一世一定做了什么好。这只是个一因一果，尤其这个学佛的人，我们知道可以转的。原来严重的恶因，本来是恶果苦果，可是如果是个学佛的人，你有修养，你就可以转化呀。原来非常严重的，我们用轻微的都可以承受这种果报，化解这种业。那凭什么化解？我以前好像也讲过，比如说六波罗蜜法，你都能照着这里去依教如法去修行的话，本来两个人见着面，哦，一个恶缘显现了，显现什么？吵啊，啊，打呀，甚至原来就结下什么仇啊，这是产生一种仇恨呢、啊。那你如果说学个六波罗蜜法要去修养的话，要去修养，你只是头一个你就可以去忍。通过我们说啊，你能够问题要发生的时候，两个人对峙得很厉害，有一个人能够先忍一下，他就不会恶劣下去。通常不是什么一个不服一个，一对一就一对，当然那就不堪收拾，那这个叫什么？随逆而转。一个学佛的人好就是好，就可以转化，
凭什么转化？凭修养。所以啊，我们谈这些无上正等正觉呀，其实提出很多的一些道理方法，都是告诉我们在现实生活中间用得上的。那除了自己的修养，你去吸收这些知识经验也可以慢慢用得上。你可以去看，可以去听，可以去深入的认识。所以我常说啊，也不是我讲的呢，我们去吸收别人的知识经验，成为自己的知识经验，你也少花很多的时间。学佛就是如此，不要说我一定要自己怎么做，做到什么程度，都把别人的一切放弃。我们看看你接触你身边的人，每一个人都有他的长处，你把每一个人长处都学会了，你想你要减少多少时间去在那个地方去什么，在人生道路上去啊，晕头转向，甚至穿着头破血流。头法讲这个金刚经，它的主题就是在智慧，与自己与别人，自己与别人的关系，甚至于对自己的修行办道，对别人的修行办道都一样。你有智慧，智慧从哪里来？那就得靠释迦牟尼讲的道理方法，你去吸收去消化。怎么消化？就是在身口意行为上面去调理自己，那就是消化。吸收呢，就是去理解这些道理方法，理解以后还照着去做，理解就是吸收，消化就照着做，最后转变为你自己的。你转变为你自己的，那你才能够去面对别人，甚至